来到镜头前面来，来跳上来，汤圆跳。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饭团小夫妻。那么今天这里可能会是一个闲聊节目，想跟大家聊一聊，因为新的一年又过了，经过去年7月份到现在，新的一年，那为什么以7月份为例呢？是因为大概在2016年的时候，差不多我是在6月份、7月份开始做这个频道的。刚开始是在微博，16年的时候，到现在大概整整4年了。饭团小夫妻这个频道有整整4年了，当然也有一些老的粉丝，就刚开始关注我们的，一直到现在都在关注我们的也有。那说一下刚开始吧，其实刚开始的时候是先有的饭团啊，先有的桃子，对我们家先有桃子，桃子会比他们大1岁，是我自己养的。说一下桃子是拿幅画换的，是我画了一幅画，跟我的朋友他们自己家生的猫，然后换的。饭团同样也是这样，也是我以前的一个病人啊，我以前是在中医的门诊部的，然后饭团是我的一个病人，一个杭州的病人，然后我画了一幅画跟他换了，也是他们家自己家生的猫咪，所以把饭团换来了，他现在跳到上面去了。然后当初是因为工作原因，所以我停下来1年没有工作，就是16年的一年嘛，我有1年没有工作，就是想好好休息，把自己身体养好了再去做新的工作，所以我就想说，要不我再买只母的跟饭团配一配，生小猫也许还能卖猫咪，其实挺火的，那我就把汤圆给搞回来了。汤圆其实也是朋友养的，但是汤圆我是给了一点钱给朋友做补偿的，因为毕竟人家养小猫咪也是需要精力的嘛，对不对？但是拿回来之后，慢慢养了之后，我发现就是不舍得让他们去生小猫咪，因为生小猫咪其实很烦，需要很多步骤，小奶猫很容易生各种各样的病。如果有一只夭折了，我肯定心里会不开心。最主要的是，后来我知道，原来给他们做绝育可以延长他们的寿命。因为猫咪跟我时间长了，我会发现我跟猫咪在一起之间过程中那个快乐，比生小猫咪把他们的小猫咪拿出去卖是更开心的事情，所以我就放弃了让他们2个配种去卖，我把他们2个全都绝育了，我还很开心，但也许他们笑不出来，我把他们2个都拉去绝育，大概是在1岁左右吧。饭团是在第一次发情乱尿沙发的那段时间拉去绝育了，汤圆也在那个之后也就拉去绝育了，2个人都绝育了，可惜那个时候没有拍视频。然后我呢本身是比较喜欢摄影，比较喜欢拍摄这种东西的，所以我就把他们的小时候记录了下来。很巧，就他们刚到我家的时候我就开始记录了，在微博上所有记录都能找得到，就这个频道就是他们现在开始做，那他们现在就是4岁。整整4年过来，发现虽然我做的不是很好，因为做了4年才做成这个鸟样子，其实是很差的。专业一点的人员的话，1年就可以超过我现在做的这种东西。不过我还是很开心，可以把自己家小猫咪分享给人家看。虽然我也许拍的不是特别好，我们家猫咪也不是所有猫咪里面最可爱的，也不是所有猫咪里面最好玩的，但是还是很开心的。你看，不要看弟弟吧，他这个脸。好凶啊！他刚开始回家不是这个样子，刚开始回家可爱了，那么一小只，头大身体型，他从小就头大，头老大了，然后身体又小，走几步路好像是跌跌撞撞的感觉，要头着地，用脸刹车的那种感觉，特别好玩。那现在你看怎么样，欠你钱似的啊！所以饭团小夫妻就做到现在，然后大概是做第2年吧，大概到第3年做2年，到第3年的时候开始真正全职去做，大概是18年，是18年吧，我记得是18年，因为前面2年做这个东西基本不赚钱，我都是自己做工作，然后再把钱贴到这个里面，比如说买一些设备啊，去拍摄啊，什么样的场景啊，需要什么样的东西，前2年都是贴钱啊，但到18年的时候开始全职去做了，然后那个时候1个月大概3000块钱，3、4千块钱，因为本身我以前工资就不高，但3、4千块钱我觉得全职去做，好好去做的话，我能养得活他们，我正常我1个人也能生活，所以我说干脆全职吧，然后我就全职开始好好的做这个东西，就18年，然后那个时候老母亲也到我身边了，老母亲来，老母亲，我就认识她了，然后我们俩结婚了，18年的时候，18年还没结婚，18年谈恋爱，但是也跟我住一起了，我们俩就一起开始经营这个频道。好，我撤。小朋友你一撤，小朋友下面2个小朋友跟着一起撤了。啊，有只虫，不，你拿餐巾纸把它干掉，把小猫咪都叫走了，我要把小猫咪引过来。哎呀，太笨了，
饭团，这儿，这儿，来，儿子。只有吃才能这样。而我们家小猫咪其实还有个特点，我们家小猫咪真的是很多博主里面小猫咪里面最安静的，真的是最安静的。你平常什么东西给它，就是一脸无所谓的表情。桃子也是这个样子，汤圆饭团也这个样子。汤圆饭团还算好，还算稍微活泼一点，汤圆最活泼一点，对不对？尤其桃子无所谓。我们家猫咪是所有猫咪里面最安静的。不过去年吧，也是蛮大的一年，因为18年开始全职之后，到了去年开始有一点变化。因为我18年7月份的时候发过一个视频，我说我要退圈了。然后因为我当时发视频的意思是这样的，我说有些博主开始拿猫咪来取乐了，拿猫咪来骗流量、骗播放了。大概是在去年抖音上有一些把小猫咪很危险的东西或者把那些来博取大家关注的那种因为现在流量可以变现嘛，大家都想做这个东西，拍猫咪还是很简单的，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很厌恶这种东西，然后我就发一个视频，我说想退圈了，这个东西我如果要继续往下做的话，我肯定不会做这种。但是如果要做这种的话，我肯定不愿意往下做，大概是这样的意思。但是大家以为我要退了，然后骂了我好久，不过还好，我心理承受能力比较强。然后这一年过来到现在，我发现我还是有成长的。成长在于什么呢？在于我发现我没有必要去逼着人家跟我一样去养猫咪，跟我一样去拍猫咪，因为每个不同的博主，无论他好坏吧，对不对？他都有一套自己的方式去做这个频道，我没有必要去要求人家用我的方式来拍同样的视频，对不对？就像高晓松高晓松之前说过一句话，我不是高晓松死忠粉我是偶尔听到的求生欲爆棚。高晓松说过一句话，他不就是一个戏子嘛，对不对？说难听点就是一个戏子，逗大家开心的，对不对？说难听点，我们自媒体也是一个戏子，就是逗大家开心的。每个戏子都有每个戏子逗大家开心的方式，都是不一样的。我没有必要就是要求人家跟我一样，所以这一年下来，我觉得还是挺成长的。所以尤其小芝麻到我们家之后我就是安心就拍自己家小猫咪的内容，其实也还好，做的时间长之后，这个收入来说还可以的，不用这么担心收入，播放稍微低一点也是还可以的，因为毕竟有那么多平台，总是有人喜欢看这样的东西，有人喜欢看那样的东西，总是有人喜欢看我们家小猫咪安静的样子，对不对？所以这一年做下来其实还是挺开心的。这个就是这4年嘛，这4年倒也不能细说，因为细说出来时间太长，如果大家想看的话，可以从我微博上开始翻，因为所有的记录，所有微博大部分我都留着。最早那个实在太尴尬，有的视频我自己都不会看，有的视频真的我自己都不会看，就是发现4年下来，我把他们养大了，他们同样也把我养大了，然后也影响了我吧，很多东西都是小猫咪影响了我。其实小猫咪没有像大家想的那么笨，只是一个4条腿的动物，它其实超级聪明，它会察言观色，看人的想法，然后你不开心会来陪你。这小猫咪真的特别好，如果养狗的话，肯定会还会更好。但是因为我比较懒，所以养狗到处出去遛怎么去跟它打扫，这东西我比较麻烦，我不会想养。但是我其实还是超级喜欢狗，我喜欢狗超过了猫。所以大家看到我看5一嘛，我看到了狗 real， 看到5一之后我就疯掉，跟你说，我要哪天去长沙撸小杜比，他们家狗我得撸死它，真的超级喜欢狗。但是可能得等我们年纪大了，养老了，养只狗陪，对不对？因为我们丁克嘛，对吧？可能现在是肯定不会养狗，现在也不会养猫，也不会养其他猫了。我觉得他们3个陪我身边很好，因为我很舍不得猫咪离去的这种感觉。他们3个4、5年养下来，这感情真的是太浓厚了。之后他们要走，我真的受不了，而且是3个一个个走，但三重不同的打击受不了。如果再加一重打击，吃不消，我心里吃不消。我觉得3只也就够了，而且我自己本身对猫砂过敏嘛，我有鼻炎，对猫砂过敏，吃不消这个流鼻涕，大概就是这样嘛。其实养猫咪还是挺开心的，就把他们的生活记录下来，也挺好玩的。接下来的话，接下来要说接下来了，2020年7月份，接下来 OK， 接下来我会退到幕后，因为现在大部分是我要在镜头前面出镜，然后在后面剪辑，还有的时候我会拍摄，时间太长了之后，我前期后期整个太复杂了我的心力占了很多。尤其我们现在有新的频道音乐与英文，对不对？大家都去关注一下好不好？音乐与英文我们会有很大的改动，我们会很用心的做这个小号的频道，因为我真的很用心，我词藻不多。饭团小夫妻这一边我会让老母亲出镜，我来做后期的剪辑，就是说前期我不会再花太多的精力了，老母亲帮我分担一点，因为我身体可能实在吃不消，我这个头发就是养小猫咪这几年
自媒体做的，不要做自媒体。头发快掉光了，我以前头发没这么多了，现在掉的我恨不得去理一个毫米发了。来吧，老母亲。头发没那么少。我现在头发没那么少，来老母亲，这个小姐姐接下来将会主要出镜在范南小夫妻的屏幕里面 ，OK。就都是我来了，因为呢，我也是一开始的话呢，从来没有在镜头前面说过话，然后后来慢慢一点一点的话，在镜头前面开始有露面啊，然后开始有在镜头后面说话，所以我觉得也应该就是说差不多了，锻炼一下，差不多了，小朋友养大了，差不多可以让他出门了。对，但是呢，一开始的话肯定还是会有一些不顺畅的，所以还是请大家多多包涵。如果有比如说的哪边不好啊，或者说节奏没有把握好的话，你们也可以在评论底下给我建议，那大家一起成长嘛。如果说你们觉得时间长了之后我主持的比老父亲主持的好的话呢，大家就收藏一下，关注一下，我们非常非常需要你们的鼓励。对，一定要关注小号，因为小号有很多优秀的内容，接下来将会慢慢放出来。好，那大号呢也会有一些改变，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新的片头已经做出来了，然后后面也会有很多的改变，希望我们可以把内容做得越来越好，因为毕竟我们还是在做自媒体，还是在分享猫咪的生活或者我们的生活，内容还是最重要的，我们还是会分享最好的内容给大家。就敬请期待我们接下来的视频吧，敬请期待他接下来的视频。那么这里就是范南小夫妻了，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一定要点赞关注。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